年书元从旁煽动太子成郡王制造事端，欺瞒于朕，朕心甚寒，勒令太子应人，成郡王印旨尽足于斋宫反省思过，将年书元押入大牢，不得有误。钦此。要关他，干脆连我也关进去啊！二哥，别冲动。太子爷，这是皇上的旨意，不可违抗啊。别担心，该面对的总是要面对的。我跟你们走。来人呢？书媛，你别担心，我一定会将你救出来的。几位阿哥，若是有心想救年小主，那真得要闭门好好思思过了，反省反省自己个儿。老奴今儿的话有点多，几位阿哥，好自为之吧。果然，皇阿玛还是没能原谅我。八弟，皇阿玛也算是默许了你和姚军的婚事。四弟，无论如何，我也要把年书媛救出来。二哥，你先好好静静，这件事情就交给我了，我会想办法的。这都怪我，对不起，连累你们了。八弟，你不需要那么自责。我们大家伙先不要惊慌，年书媛虽然被抓，但我们好好想一想，她也必须被抓。皇阿玛若是不降罪下来，皇威何在？许是不得已而为之吧。年书媛虽然被抓，看样子皇阿玛也算是默许了你们的婚事，此事可大可小。这一段时间我们几个阿哥一定要谨言慎行，等皇阿玛不再追究此事，我相信一切都会过去。四弟说的有道理，你无论如何一定要把年书媛救出来。二哥放心吧。永亲王还好吗？还好。我给你带了一些吃的点心，吃一点吧。
一定要吃一点东西，要不然你这样的身体根本就撑不到你出去。不知道我还能不能出去。你一定能出去的，我会用我的方式把你救出去。真的吗？那还能有假？本王说到一定能做到。来，我给你带了精心准备的小月饼，吃一点吧。好吃吗？嗯，那就多吃一点。不是说好了今儿个回来的吗？怎么这会儿了还不见人呢？耐心等待，孩子们说回来就一定能回来的。我知道你想闺女了。哎，回来了。阿玛，回娘。哎，闺女。给八辈了八福气。八辈了。额娘快起来，自家人不必多礼。额娘给你准备了一套首饰，走，跟额娘看去。嗯。那阿玛，儿臣就告退了。好，好，好，快去看看吧。好，走。嗯，八贝了，请坐。大人你也请。好。来，喝茶。近日你的事我都听说了，你可有想好怎样向皇上请罪？不瞒大人您说，嗯，我此次去向皇阿玛拜访，可皇阿玛对我老是视而不见，我实在是不知道该如何是好。嗯，你可知道皇上为何不愿见你？哦，那依大人所言是为何呀？皇上之所以不愿见你，原因有二。第一，你和姚君的婚事皇上已经答应了，但你二人却怕皇上再次反悔就草草完婚，这是对皇上的不信任。第二，你身为皇子，大婚之事却偷偷摸摸，这要是传扬出去，皇家的颜面何在呀？晚辈做的确实不好。嗯，那依大人看我下一步该怎么做？此事不着急，等皇上的气消了，微臣自然会在皇上面前为贝勒爷美言的，放心吧。那晚辈在此先谢过大人。一家人多谢的话就不说了，我也说一句一家人的话。贤婿，我纳兰家族的荣耀以后就看八阿哥你的了。岳丈大人请放心，晚辈知道该怎么做。哦，有你这句话我心里踏实多了。好啊。你看啊，虽然太子再次被立，但朝堂暗潮涌动，太子又沉溺于男女私情，又常惹皇上生气，你看吧，这太子之位能坐多久还不好说啊。哎，贝勒爷，咱们既然是一家人，就不说两家话，我想问你一句，太子之位这个事你是怎么想的？哎，你先听我说，我的意思是从现在开始言谈举止你也要适当避嫌呐。纳兰大人多虑了，二哥对我有恩，我又岂能做那背信弃义之人？好，好啊，这才是亲兄弟。微臣只是提醒贝勒爷罢了，这件事情纳兰大人就不必操心了。嗯，八哥，我再多说一句，如果有机会该抓住的还是要抓住。哎，咱不聊这事儿了，喝茶喝茶，西湖龙井。皇上，臣妾有几句话不知当讲不当讲。讲。
此事事关温县。温县与年羹尧一起，这个温县，这个疯丫头，等她回京以后，真的好好教育教育她。臣妾教女无方，还请皇上责罚。也怪朕平时啊太宠他了。温县与年羹尧在一起多时，难免会遭受他人的指指点点。你想说什么呢？啊，臣妾只是想，年羹尧已到了婚配之龄，温县又对其爱慕有加，皇上何不赐婚给二人？皇上，朕知道了。下去吧，让朕单独待一会儿。好。年羹尧在。此次平定叛乱，你立下了大功，朕要重重封赏你。朕封你为抚远大将军，以后你就是朝廷的重臣，你要尽心尽力地为朝廷做事情。多谢皇上。怎么了？朕看着你好像有些心事啊。皇上，微臣确有一事，事关臣妹。行了，此事不提了。皇上，千错万错都是臣管教妹妹无方，恳求皇上降罪于臣。你是我大清的大功臣，你为我大清立下汗马功劳，何罪之有啊？啊！皇阿玛，儿臣有句话，不知当讲不当讲？怎么了，胤禛？你也是向替人求情？儿臣不敢。皇阿玛容禀，年淑元曾为治理黄河提出过良策，自入宫以来，陪二位公主读书，更是成绩卓越。并且多次救太子于危难之中，虽然说一个弱女子有如此的担当和智慧，但是毕竟她还只是一个女人呢。嗯，说，继续说。如今年大将军又立新功，纳兰府上张灯结彩，更是喜上加喜，值此双喜临门之际，皇阿玛何不就此特赦年淑媛，以彰显皇阿玛仁爱英明皇恩浩荡之神武啊。嗯，听你这么一说好像是怎么回事。好吧，皇上，臣妹确实有错，理应当罚，可这欺君之罪实在太重。行了，不说了。这样吧，朕呢给你们一个放心话，该放下的朕都会放下，只是此事啊以后不许再提了。若是有人再提起此事，那就别怪朕以欺君之罪责难了。儿臣叩谢皇阿玛。臣叩谢皇上。好了，平身吧。谢皇阿玛。谢皇上。启禀皇上，
戍边将军费阳谷于三日前病逝。你说什么？今年五月，凉州境内有瘟疫发生，费阳谷将军率兵疏散隔离百姓，不幸染上瘟疫，因救治无效病逝。行了，朕知道了，下去吧。是。飞扬谷，乃我大晋之功臣，这是病逝，朕很痛心。朕要厚葬飞扬谷，令追赐三等轻车，都尉世职。严朕，儿臣在。此事交由你来办。儿臣遵旨。还有，皇阿玛节哀。费阳谷大将军，他可是宁秀小主的阿玛呀。这下宁秀姑娘的心可伤坏了，家里的顶梁柱突然就没了。哎呀，他现在可是有雍亲王给他撑腰呢。雍亲王这桩婚事啊，还不是为了笼络费阳谷将军啊。哎呀，那你说这桩婚事能成吗？这要是能成啊，这雍亲王的命也是真不好。哎呀，这还没成亲呢。别说了，这老丈人就快走吧。你先下去吧。这宁秀姑娘，见过四爷。宁秀姑娘，请节哀顺变。如果费将军再听有灵的话，看到你现在这个样子，也会于心不忍。多谢王爷，近日为家父的后事一直操劳，王爷不必再对宁秀这般好了。此话怎讲？宁秀深知，能够嫁给四爷，是因为阿玛在朝廷中的功绩。可如今，我阿玛的。宁秀姑娘不必担心，将军不在了，但是我们的婚约还在，我一定会照顾好你的。真的吗？等我。谢谢。如今费扬谷已死，乌拉那拉氏也交出了兵权，你和宁秀的婚事是不是？额娘的心思儿臣懂，但是儿臣以为，越是在这个时候，不但不应该回绝这桩婚事，相反更应该劝皇阿玛，劝他尽快让儿臣与宁秀完婚。可乌拉那拉家对你以后登上储君之位也没有了帮助，你为何还要坚持这门亲事？儿臣以为，这桩婚事乃是皇阿玛钦定，若是在这个时候我们回绝这桩婚事，势必会让皇阿玛起了猜疑之心。他会想，当初我们答应这桩婚事目的和初心是什么？我儿已经长大了，很多事情都不需要额娘再操心了。严淑媛。
此次多亏雍亲王在皇上面前替婢女说话，婢女感激不尽。淑媛言重了，这件事情多亏了你的哥哥立下了不世之功，所以皇阿玛才会法外开恩。多谢雍亲王。你就不必多礼了，本王说过会用我的方式来救你，也算是说到做到了吧。告诉你们一个好消息，我和宁秀就要大婚了。什么时候？就在后天。怎么了淑媛妹妹，你不祝福我们吗？当然祝福，我就是没想到这么快。快和慢并没有区别，这件事情是皇阿玛早就定下来的婚事。祝福你们。也祝福你们。咱们回去聊吧，最近事情很多，调整一下心情，准备四弟的大婚。嗯，照顾好淑媛。好，走吧。嗯。四弟娶个福晋有多繁琐，你嫁给我会更有难度。你什么意思啊？聂淑媛，我告诉你，我要娶你，阵仗会比这个更大，更华丽，更多人。你知道为什么？因为我是太子。可是谁说过要嫁给你啊？你不是。我不是什么？我嫁的这个人是什么地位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这个人是谁。我只要这个人真心对我好就够了。你是知道的，我素来不喜欢人多，像皇宫里那种三妻四妾的生活我断然是忍受不了的。我宁愿啊一个人孤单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愿得一人心，白首不分离。这句话的意思，像你们这些生活在宫里的皇子自然是没有办法明白它的意义的。哎，我不一样，我懂。你懂什么？自从遇见你之后就无人能再让我动心了。嫁给我，我定不负你。姚君，委屈这么嫁给我了。从今往后我会好好补偿你的，好吗？那我就罚你这一生都好好守护着我。以后无论发生什么事情我都会在你身边好好守护你。姚君别无他求，只愿能和八阿哥长相厮守。我会倾其所有如你所愿的。嘘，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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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太子，孤注一掷，愿爱一生一世。
得而复失，再如约而至。不尽相思，愿长情断之。昔年旧日，真恰如此时。如果残回因果是因果，等待是否意味着蹉跎？好怕某天你双手紧握，掌心里伸出我灵魂失火。即便命运是那些枷锁，从这一刻起，你我二人变为夫妻，我们当同心同德，精诚互助，共谋鸳鸯之事。明秀，从今往后，本王将照顾你一生一世。王爷对宁秀的好，宁秀此生此世铭记于心。臣妾希望永远陪在夫君身边，永生永世不离不弃，白首到老，风雨同舟。夫人，如果再回应或是因果，辛苦了。是否意味着蹉跎？好怕某天你双手紧握，掌心里伸出我灵魂失落。即便一语承诺是枷锁，也是唯一我不想你挣脱。幸福的轮廓是让你猜测，我不要再多。一生几次可坦然预知，清醒或相思便离去，我心底把不下的。一生一代一双人，争教两处相还，相思相望不相亲，天为谁春？桨向蓝桥一起，要乘碧海南奔。若容相逢饮牛津，相对望贫。王爷，你怎么来了？那边太吵了，我想出来透透气。啊，你怎么样？有心事啊？没有啊，我就随便逛逛。你可以把我当成你的兄长，若是心中有什么不畅之事，可以告诉我。我觉得时间过得真快，转眼间我们都找到了心爱的人，你们还成了亲。是啊，你与二哥的婚事只是一个时间的问题，相信在时机成熟的时候，花阿玛一定会成全你的。嗯，我相信。今日看到你跟宁秀姐姐成婚，我又想起了当时我们进宫的样子，那时候的我们无忧无虑的，还很青涩。光阴似箭，岁月如梭，恍如隔日。你在干什么？情是分带一人，渐渐变路人。安逸无声一色，拂过了清晨。有缘吹敲宫门，谁人默默体温？爱过一抹红尘，花舞沉蝶，清白凋零，我自认。低宫无非错对，在梦里失魂。
只惜怎怪年轮独留一身，情恨自多几盆，一路人生独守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你爱我有几分，如若一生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辜负了眼神，怨天尤人，无奈心沉，去留一道红痕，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，虚度青春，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。清白凋零我自认，地宫无非错对在梦里失魂，只惜怎怪年轮独留一身，情恨自多几盆，一目人生不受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你爱我有几分，如若一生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辜负了眼神，怨天尤人，无奈心深，只留一道空门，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，虚度青春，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，一目人生不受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你爱我有几分，如若一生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辜负了眼神，怨天尤人，无奈心深，只留一道空门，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。